父母的性格和教育方式基本上决定了孩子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像礼貌、负责等等这样好的品质是要从小的教育才会真的刻在骨子里成为一种习惯。而且如果在一个家庭中父母都是知书达理的人，那么孩子在每天的耳濡目染之下也不会差到哪里去。一个好的习惯或者性格会让孩子小时候在学校，长大后在社会更加多地被人喜欢和原谅。慧姐是一名公司的白领，平时因为聪慧和性格温和不易，与人喜丁之而很得人喜欢。有了孩子之后，她这样的性格也影响到了孩子，所以孩子从小也是个聪明、有礼貌、会体贴人的孩子，跟母亲非常像。班里很多小朋友都很喜欢跟他一起玩。这一天因为孩子已经八岁了，慧姐想让他早点开英语这门课，所以给他报了一个趣味英语的班。因为第一天过去没想到时间是定在下午，孩子的父亲上班把家里的车开走了，所以没办法只能打车过去了。出了小区才发现不好，现在正是高峰期，路上的车堵得有些水泄不通，根本打不到车。还好小区门口有一个公交站，慧姐打开手机查了一下线路，果断决定还是坐公交吧。幸好公交车班次之间的时间不是很长，他们很顺利地坐上了公交车。上班高峰期，公交车上的人也多得不行，人一多就显得特别热，加上因为人多没座位，他们只能站着，因此更加的累。孩子还小，慧姐怕孩子摔倒，于是小心地把孩子护在身边。孩子觉得妈妈搂着他好热啊，于是轻轻跟妈妈说说，妈妈这样带着你不会摔倒，忍一下一会儿就到了。乖，孩子想想也对，于是乖乖地让妈妈搂着站好。这时候因为前面有辆车超车，司机紧急刹车，因为突然的刹车惯性太大，慧姐力气不够，没有抓住孩子。孩子因为没有站稳往前面一倒，撞到了一个女子乘客身上，把那个女子撞了一个趔趄。孩子反应过来刚站起来，因为车子没稳又一次跌倒，慧姐连忙把孩子扶起来，对那位女子说，不好意思，你没事吧？要去检查吗？孩子也说，姐姐不好意思，都怪我没站稳，对不起对不起，我还踩到您的鞋子了，要不我把我的零花钱赔给您吧。但是听到母子俩的这话，女子脸上露出了笑容，全车人都称赞他们是个懂礼貌有责任心的人，孩子这才笑起来。这样美好的品质对于一个孩子来说尤为重要，在日常生活中，孩子如果跟随家长学会了这些，那么在未来的道路上，人品加分会让他轻松很多，也会收获很多真心的佩服和友谊。慧姐这样耳濡目染的教育是很多家庭里比较欠缺的，这样做到会让孩子从亲身实践中明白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印象会更加深刻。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